我是阿牛。今天带一帮朋友出海钓鱿鱼，今年第一次了。我看今天晚上有没有大收获，走啊！今天很多人出海钓鱿鱼啊，很多外地的朋友都过来。好了，我们去上船。小心点啊！出海了！哪里？大家现在来到地点，开始钓鱿鱼。我绑了2个鱿鱼竿，下面一个重的，上面一个轻一点的，等下2个放下去。来，现在放下去，放4、5米的水深就可以了。这个鱿鱼竿放下去了，就提这个杆子，提上来要放下去，再提上来要放下去。它有那个鱿鱼就会来粘住那里。你看，终于上钩了啊！你看这么大条，漂亮啊！你看，现在红色了。大条，来看一下我的叔父钓了这么多，来找出来看一下。哇，我叔父钓的很大条啊，你看。这一条应该有30公分左右啊，这么长，就这个好省呢。你看它会变颜色的，好可爱啊！给大家看一下我收获，你看，我跟师傅出来，我收获还不错哦。你看我出书了，不过改天有多货的时候还继续过来钓。好了，愉快的一个晚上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生活总是美好的，爱你们，拜拜，回家。